先稍等一下，先稍等一下，红包。接过吗？接过。来看一下摄影老师的镜头，再来一次啊！祝福一对新人新婚快乐，好棒啊，家人们，你们真的对于新人的这一份婚礼，你们的配合真的我要给你们点赞，太厉害了。OK， 辛苦大家了，也辛苦所有的知心好友，来力请大家入席落座。来，新郎新娘请留步。红包太多了啊，都不知道放哪里保管了。啊？我都不得。我一直还用书包。真的。是的，刚才接到。干起来啊！顾不得，我真顾不得啊！你跟他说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要得，好。没关系，不着急的。在这里呢，刚才新郎的父亲和母亲告诉我，因为台上站着的是新郎的爷爷和奶奶，也是他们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一个长辈。而在今天，刘洋先结婚了，作为爷爷奶奶，内心当中肯定是特别的开心。孙子结婚了，对不对？而且给你们带回来这么漂亮一个孙媳妇儿，内心也特别的激动。而在今天啊，刘洋先和小玉说了，他们也要表达对爷爷和奶奶的这一份感恩之情。他们为爷爷奶奶准备了厚厚的红包，来吧，递给爷爷奶奶，祝福二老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来拥抱一下爷爷和奶奶好不好？感受一下来自他们身上对你们的这一份疼爱。刚才妈妈说了，在刘洋先小时候，很大一部分时间都是爷爷奶奶在陪伴着你长大，陪伴着你成长。这一份恩情，刘洋先也已经记到了心里，而且在未来的生活当中，他也会带着小玉一起去孝顺几位老人。谢谢你们，来，有请入席落座。好了，所有的家人朋友们，于是到这里呢就暂告一个段落，但是我们的精彩也将继续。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们将要有请到一位漂亮的小姐姐啊，要将她的这一份祝福化作舞蹈送给大家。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也在大家等待的时刻，一起载歌载舞，掌声有请舞蹈演员登场，掌声有请。哎，这个稀稀拉拉的掌声，我怎么只听到了一个？全场这么多人啊！还是老规矩，来3、2、1，掌声让我听一下好吗？